只要將材料蒸一蒸，就有一個簡單美味嘅小菜啦。250g 大蝦仁，抹乾；30g 乾冬菇，浸軟，去蒂，洗淨，切片。200g 金針菇，切掉底部，沖洗乾淨，撕開。350g 滑豆腐，用匙切開成塊，鋪在蒸碟上，放上金針菇、冬菇、大蝦仁、15g 薑絲，滾水落，大火蒸8分鐘。蒸好之後取出，倒出碟入邊嘅湯汁，大火熱鍋下2湯匙油，油熱20g 蒜蓉，1湯匙蝦皮，煎香20秒。4湯匙湯汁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茄汁，1湯匙蠔油，半湯匙糖，攪勻煮滾，淋喺蒸好嘅蝦上邊，咁就做好啦。